我们下面一个是刚那个王真妹妹的哥哥，他叫香海。对，他是那个爸爸是贝恩族，妈妈是台湾族，对，基本上他叫你叔叔。所以你要帮我借吉他是吗？这边还是要讲一下，对，因为不是因为是自己的侄儿，我就不讲，对，以后希望是大家自己带自己的自己乐器来，一个是我的外甥，一个是我的侄儿，真是麻烦，妈妈，因为他跑去念大学以后呢，就莫名其妙上电视这样，我们看了也觉得很错，不是，不过他唱的不错，歌曲也写得很好，大家听看看，给他掌声鼓励。压轴还蛮紧张的，谁跟你讲压轴还要唱？你还有，好，倒数第五，好，那就废话不多说，我来唱一首第一次唱古调，唱一首台湾族的歌，叫做《喇喇椅》。Oh,
好，那我下一首唱浩文佳佳的《不自由》。树上猫。
为什么跟人家唱一样的歌？啊，不然我唱什么？